保质量。来看电流，能开啊。然后为什么 CPU 会虚汗呢 ？CPU 虚汗的原因有很多吧，就是时间长了，这是第一个。那为什么时间长了它会虚汗？它这个硒、胶，它在高温的时候都会膨胀啊，热胀冷缩嘛。然后，特别是手机发烫的时候，那个核心的温度是非常高的。高温膨胀之后，它的这个硒点就会产生裂纹，然后机器如果你又不小心一摔一磕碰，它就彻底虚汗了，死机重启又来了。所以虚汗的原因有很多很多，这个应该也是虚汗。我们先看一下能不能进系统啊。然后我们现在看的电流，然后再看的这个屏幕。电流定价了240。好，下层。好，快完成了。OK， 来看电流。OK， 按下开机键，5秒就没有啊，5秒就没有。OK， 没问题啊，没问题。好了，然后就是一步安装到位，没有说装完下层装暂存看电流啊。按一下开机键，运行内存不工作，是不是这4个电感有出现了松动，引起了运行内存无法正常工作？好，再来一次。目前整个主板上面，我们就看到这个点没有吸，然后我从 D 上面去分一点过来，因为这个应该是直吸的时候漏掉了。漂亮。好，是那个点啊，是直吸的时候少了一个点。OK，AO 角掉电，扣电池。现在是电池电压低，电池电压低之后，我们现在是在充电啊，在充电。然后刚才是 AO 角没开，没到 AO 角那里，然后呢直接掉电，它没有重启了，重启肯定是解决了。现在的问题是电池电压很低，但是 AO 角基本上在2点几伏、3伏的时候，它是可以用的，所以我们现在直接对它进行测试。121022，OK， 没问题啊。